上周来过，怎么样？对，好一些了。吐一下舌头。好了，我看一下嗓子啊。好了好了。咳嗽就好多了。对，非常非常有味儿了。他那个有鼻炎吗？医生您看有鼻炎是吧？还得治。对，还得喝一点啊。还得喝一点啊。还得喝一点，有效了。有效。那个尿那块怎么样？没流了。没流。啊，但是今天早上起来有点流口水。流口水了。他是想上火吗？因为流口水？不是啊。是受凉。受凉了是吧？医生能不能吃饼干呢？少吃饼干，尽量不吃饼干。饼干呀、面包啊、蛋糕啊、巧克力啊，这些都得少吃，还不能喝饮料了，行吗？啊？那什么时候可以吃？尽量少吃，那东西对你没有什么好处，只是当时吃的比较顺口，吃完了、吃多了、久了，这些问题还要找你，还得过来吃药，所以尽量不吃，就把1日3餐吃好了，行吗？啊，听话啊。